1095东南亚有什么事。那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地光堂的美食地图。很多人跟我反映一个问题，就是说，大家到地光堂之后不知道吃什么，不知道买什么，不知道去哪里逛。那没关系，等一下我们会针对于美食的部分，做详细的解说。那如果你到地光堂不知道怎么逛，可以跟我们，就是我们有带导览，那也欢迎就是之后可以跟我们洽询导览部分。那首先要讲到说，为什么我们要做这件事情？我们一开始我们是在关注东南亚移工的，那后来我发现说，台湾的一些社会都限于这边的形象，只有一些比较弱势的像类。那我们会觉得说，其实喜欢一个文化，你才会真的想要为他做点事情，改变点什么。所以我们开始做了地光堂导览，然后开始去认识这个美食的文化。先讲讲我自己的一些心路上的历程。一开始其实我也是对于东南亚四个国家的美食都很有兴趣。其实我一开始最喜欢的是泰国美食，因为台湾是在做泰国的料理，那我想说，泰国美食应该是我可以接受，而且最喜欢的食量。所以其实泰国的美食是我第一个先开发的，先带很多人去泰国的店。那其实像印尼跟越南，开始我是。很喜欢的，因为像越南的菜，它其实会比较有海鲜的味道。那我个人呢是比较不喜欢吃海鲜的。那我可能是因为那时候我知道不好吃的美食，所以我就说哦，可能印尼食物就是那样，越南食物就是那样，所以我就放弃去认识他们。那因为我们有不是团队，那我们其他团员，那像团员就就是开发了其他像印尼跟越南线还有菲律宾线，那才让我去认识其他的美食。那我发现说，其实它的可能性其实没有那么的局限。那我首先想讲说，好，原谅我带了小抄，因为我没有笔，所以我就要用小抄来帮大家讲述，就是第一光堂的四个国家的美食的特色。首先讲泰国吧。那我们刚刚看到说，泰国的月亮虾饼啊，还有什么椒麻鸡啊，那其实是台湾料理，那不是泰国料理，那是台湾自己研发出来的，那跟泰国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问泰国人，他们说我没有卖这东西啊，我没有来吃东西啊，那是台湾自己研发出来的，就自己不是月亮虾饼，不是泰国的料理。那我现在跟大家介绍比较道地的泰国料理。那其实来台湾工作的泰国的移工都是泰北的比较多，泰国的北边、东北边，所以其实他有吃到泰西，所以他泰北的部分其实泰西是比较酸辣，就像我一般常吃到的凉拌木瓜，凉拌木瓜就是泰国算著名的泰北的料理。那在一馆里面有个特别的餐厅叫泰国烤肉摊，它在一馆的进去的右手边，你就会看到它了。然后它有卖什么呢？它卖一个很好吃的名叫烤香肠，那里面包的是一些米粉，还有一些碎肉。它其实咬下去它是吃的很出来，跟台湾烤肠是有点不太一样。那它香肠是很扎实，就是泰国的烤香肠是很饱满，就是它吃是很多，那所以它主要是香味会是。香味是在你的嘴巴炸开了，对。那它另外一个比较特色的东西是烤蛋，就是它会把一串蛋串起来，然后这边烤。那我就很好奇啊，为什么蛋可以用烤？那我就问他说怎么做，他说把蛋先敲开洞，然后把那个蛋液啊倒出来，倒出来之后呢，就是把它蒸一蒸，再把它倒回去。这其实就是蒸蛋啊，蒸蛋把它拿来烤。视觉上看起来就觉得效果很好，而且其实很便宜，一串三个才500而已。对，然后还有有个东西超特别，就是酸辣酱。它酸辣酱是有混鱼露跟一些泰国的一些香料。那它没有卖泰国的台湾的贡丸，我就奇怪为什么卖台湾贡丸，然后我就觉得很奇怪，点了一个台湾贡丸，然后我就把然后那个贡丸就是进到那个酸辣酱。就一秒就变泰国料理，就是那个是非常神奇的，酸辣酱非常非常神奇。泰国，对，好。然后还有个就是凉拌的一些料理，提供酸辣酱给大家去
因为我们不是常烧打包、打包猪、打包肉，而其实台湾因为有些人不知道从哪里进口的打包业，所以其实很多人用九层塔。打包业是其实是跟九层塔很像的一个植物，它其实吃起来是有点像，可是又味道上又略有差异。所以其实如果你要吃打包肉的话，你一定要吃有打包业，那才是最道地的。好，泰国部分就讲到这里。那再来是印尼的部分，印尼部分，我一开始会很排，也不是那么喜欢听印尼料的原因是，他们的饭，他们套餐的饭，他们都会有高丽菜、有小黄瓜都是生的，然后就是奇怪，怎么会有高丽菜、小黄瓜？因为他们吃法是他们把高丽菜包着饭，然后夹着是肉，然后跟他们的辣大椒酱，然后拿着。其实他们不会用筷子，他们是穆斯林国家，所以他们习惯用手拿来吃，所以他们高丽菜等于说他们用来包他们的饭，包他们的料理。对，那可是因为我自己是不太喜欢吃生菜，所以我以为印尼就只有这些菜而已。那我要介绍一个很特别的，也是印尼椰糕，它吃起来味道非常非常的香，非常非常的甜。也不是很甜啊，就是吃起来会让你觉得，怎么讲？一开始是觉得没什么，就是它味道慢慢在你嘴巴散开，就是那甜味慢慢散开，甜的不腻。那刚刚我们试吃的效果非常好，就是每个买的几乎带有一半以上的都会在回头跟我们买一盒。那是印尼的游历的小吃店的妈妈。
中街那边，那一家是最好吃。目前探查下来那家是好最好吃的，在成功路跟基隆路之间那一家。对，其他店也不错吃啦，只是说我目前吃下来就是那边最好吃，就推荐大家可以吃，因为那一家平常它只要一营业嘛，大概要花20分钟才买到。对，而且是很受欢迎。然后看一下哦。还有一个东西很特别，是你去基隆里面的话，你会发现有一摊柜都会摆一个粽子，然后很大一个，但是越南粽子。那它我上次有吃过一次，它吃起来有点像豆沙，就是甜甜，然后酸酸。那要大一点要配别的方法，方的是北越粽子，圆的是南越粽子，方的是北越粽子，然后圆的是南越粽子。为什么就强调北越跟南越呢？因为北越他们吃的形式比较咸，那南越呢是吃的比较甜。其实跟台湾的台南一样，台南人都吃比较甜，都会加砂糖。对台东本部来说，就会觉得很难理解。是他们的南越也是跟我们一样，是他们的很多料理都一定要加糖。对，所以南越跟北越都会这样吃。所以如果你要吃甜一点，就是买南越的粽子。然后再介绍一下我们的料。我们据点楼下有一间越南咖啡店，那前几天才刚刚聊过他问题，然后他说在法国的时候，不是在法国，在越南的时候，就是他们街上是每一条街上都有咖啡店，而且他们咖啡店是露天式的，是他们早上起来第一件事情呢是喝咖啡，很特别吧？然后他讲到那个现象是喝咖啡的大部分都是男生。真比较少。那我自己查资料，其实我是他们有些是会用漂亮服务生去吸引他们消费，刺激消费。其实跟我们早期的泡沫卡店很像，就是找漂亮妹妹来当店员，然后让更多的男性去消费的嘛。所以如果各位男性朋友有兴趣的，可以去越南喝一下咖啡。比较多，就是这个现象。对，然后他们越南咖啡有一个很大的特色是，他们就加燕，而且在越南他们是一模一样加哦，咖啡跟燕子是一样的。那我有这个习惯，江湖多看一眼嘛。然后昨天有一个客人来台湾的客人来喝咖啡，然后点杯咖啡，然后说他那个黑咖啡的那个浓度。因为它的磨得很细，所以它其实咖啡因的能量很高，所以他们都会加炼乳，所以他们才会用到加花。对，只是昨天我们新发现，黑咖啡喝起来其实有点牛奶的味，牛奶味道，有点点，反正没有什么没加，只是纯咖啡而已，一点点奶香。大家有兴趣可以去喝，看在刚铺路而已，不一咖啡店。二人是，然后看一下，然后因为我自己是吃的比较少，所以我跟大家介绍一个酸猪肉汤，就是他们的料理都是以猪肉跟鸡肉为主，因为他们是吃的比较苦，这样他们没有猪肉，然后他们比较著名是酸猪肉汤，就是他们吃起来是很香的一个。漂亮，然后另外一个特色是那个鸭仔蛋，但有鸭仔蛋只在越南，其实菲律宾，因为菲律宾跟越南其实都有鸭仔蛋这种，那我自己是目前还没尝试过，对，那我看过是没有试过，那欢迎大家如果有去试过，可以跟我们讲一下感觉如何。然后大家就是刻着瓜子，然后在这边喝着啤酒。
家，这个国家的重要美都买得到，因为他们在台湾其实很难很难买到他们要的东西，像刚才讲到卡毛叶，这东西都是拿盖帽子来的，其他台湾的甜点啊什么，你不用买到那些东西，所以他们都会去那个超市去购买那些日用品。然后我发现一个很大的特色是，那个调理包啊，都是日韩式，因为就是我观察是这样，就是女光可能他们没有不管调味。所以他们都会布置他们，让他们可以方便去挖那个调味的东西。所以可以看到说他们都有一个方式。然后，我看一下，地方本身介绍完，那附近有一个很大的特色是青草街。地方在这里，旁边有个青草街，一个首次青草街，大家其实是青草店跟进。一个商圈，这里要看到很和谐，是很冲突，是就是这边卖青草，隔壁卖印度小吃，那就觉得就混合在一起，感觉是和而融的这种氛围设计。然后青草街要讲什么，也稍微分享一下它的历史。大家知道，其实台北、台中、高雄都有青草街，青草巷这样的一个出现，那只有台中的。青草街是没有庙，在台北有人看庙，然后高雄有公司，只是他们其实都是移在庙旁边，但只有台中没有庙，大家知道为什么吗？没有，应该是没有庙。大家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台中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货物集散地，那因为其实以前的青草药，它其实不算药。算不算草莓，所以他们才在拍卖。那地方以前是第一市场，那第一市场就是一定是正流或者正规的，就是那个地方。那不入流的这些青草店，就只能到旁边去进行那个聚落。那现在就不要在场地上卖，不要在场地在地板上卖，因为现在都是流。那以前是不入流，这样子在外卖，这样才形成青草店的被聚落。讲了这么多，我要稍微让大家回溯一下说，地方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？我们常常会说，这些外劳霸占了地球的场，但其实大家有另外观点，如果没有这些外劳来支撑这里经济，这里是不是真的变成一个鬼城？因为这里其实大家知道，其实中区的通过率很高，废墟率很高，所以如果没有东来这地方的话，它是不是成为一个就是名副其实的废墟？所以其实我觉得大家可以换个观点去想，其实这些东来东，它并不是只是来大战的，也可能它是振兴这地方。那我们一直说东南亚很多都是，也是在尝试说，让这地方是可以有更不一样的景象。有人问我们说，你们为什么要到外面讲话？没有，我们没帮你讲话。我们是要让大家去认识，有个平台去认识他们。我不希望借我们跟你讲说，他们多好，这样。我希望说，给大家一种观点，然后让大家愿意走进去试试看，聊看，发现说一起拉有不一样的勇气。没有跟你讲印尼的菜，我以为过来你们说。又辣然后又紫生菜，然后煮出来又像盖子大食的米糕一样，这么好吃的东西。对，那如果我们都只有这种想象的话，就会被自己的想象局限住。更何况是台湾媒体不太健康的情况下，我们就更容易被购买奖给局限住。所以我们在今天晚上，我们有在我们这里有开幕的礼貌，那借由开幕可以做宣示说。我们未来是成为一个台湾人跟东南亚艺人士的一个交流的桥梁，让大家可以借由交流认识，去发现说不一样的东西。那我们具体的地址在台中市中区中部路49号，台中市中区中部路49号。那今天晚上我们有开幕的活动，就欢迎大家可以一起来。坐。那我们班的名称是109号，那欢迎大家继续支持我们，这样的招牌。